好，我们继续。后端怎么写才能把这个前端需要的这些 blog data 给它渲染出来？其实这个怎么写呢？其实就是不管怎么写，返回的格式都是一样的。比如说，我们看一下我们这个首页里面返回的是什么？首页里面我们返回的这个获取微博第一页数据嘛，对吧 ？It's empty. Blog list. Page size. Page index. Count. 这些，对吧？我们需要通过一个 API 给它获取到，对吧？然后前端需要这些信息。其实个人主页需要这些，首页里面其实也需要这些，只不过数据不一样，但是格式都是这些，对吧？好，那我们接下来呢，就是需要去获取第一页数据，然后好，同理呢，我们也是直接去请求 controller 里面数据就可以了。所以说我们接下来要转到 controller 里面来， controller 里面呢，我们打开这个 blog home， 在这里面去写，对吧？好，在这里面呢，我们已经有一个 create， 就是首页里面创建微博的这个接口。接下来我们需要开发一个叫 assign 一个 function。function 呢，我们叫做 get home blog list， 这样参数呢给的也是一样的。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 profile 里面的这个 get profile blog list， 参数就是 username 和 page index， 对吧？那 username 和 page index 这是必须的，对吧？ page index 可以默认赋值，然后还有个 page size 可以我们在程序里面定义了。好，同理呢，跟这个地方也是一样的。所以说我们这个地方呢，我们要有一个要叫 user id， 对吧？首页你得知道是谁的吧，然后也是 page index 赋值成零啊，这个没问题。好，我们把注释写一下 number user id， 然后 page index 也是 number， 这个我们就直接写就行了，大家应该都能看明白。好，就是获取首页微博列表，对吧？那我们在这个地方是获取第一页数据，对吧？获取第一页数据我们要传这个 page index 等零，对吧？或者说不传，它默认是零。那我们这个函数跟之前一样，也是支持获取第二页、第三页的，对吧？只需要把这个 page index 传不同的值就可以了。那好，那接下来呢，我们就这个地方就需要调用这个 service 去把这个数据处理给写出来。service 呢，我们就直接到 service blog.js 里面来啊。这里面呢已经有了这个，哦，这个地方我们也还要把这个输出出来啊，不要忘掉。service 里面已经有了个 create blog 和 get blog list by user， 对吧？也就是说，通过用户去获取这个博客列表啊，微博列表啊，首页和网场页的有用到。然后呢，我们还需要建一个什么？建一个就是不是通过用户来获取了，而是通过关注者来获取，对吧 ？Function get follower， get followers blog list。好，我们再次重申一下，就是我们首页获取的数据现在可以简称为只需要获取关注人的微博就可以了，因为我们自己已经成为自己的关注人了，对吧？这一点我们之前已经做过了。那好，那我们需要的参数就是 user ID， 对吧？然后 page index 啊，默认赋值成零。然后 page size 我们可以默认赋值成几啊？默认赋值成10吧，跟之前一样。OK， 好，把注释写上。这个呢就是什么呢？这是参数 object， 查询条件。然后这个是获取关注者的微博列表，也就是首页，对吧？也就是首页。好，那我们再把这个参数的格式说明拷到这儿来吧，这样可能会精准一些。好，那我们看一下在这里面，在这个地方怎么去做那个三表查询哈。三表查询，首先我们要把这个 blog user 和这个 user relation 给它引过来，对吧？这个我们都需要，因为涉及到关注人嘛，肯定 user relation 肯定是要有的。那我们看一下，首先 without 赋值成 await， 首先是以 blog 来起头，就 blog 来发起查询。blog 来发起查询，我们打开这个 model， 这里面一边看了一边说，为什么 blog 发起查询？因为 blog 这个地方 belongs to user， blog belongs to user relation， 对吧？全部都是 blog 开头的，所以说这个地方要 blog 发起查询。然后 blog 发起查询呢，然后我们要把这个 page size 和 page index 给它用一下，就是分页的逻辑要写上。根据之前我们都写过哈，分页的逻辑是 limit， 我们写成一个 page size， 对吧？比如说这个 page size 是每页多少条，然后 offset 的写是什么呢？写成这个 page size 乘以 page index， 也就说是跳过多少条啊？你分页嘛，它可能跳过前几页的数据，对吧？还有个 order 我们一般是通过 id 来逆序。OK， 然后 include 就是连表了，连表是一个数组，我们先写第一项。首先第一项连表呢，我们要连一个什么呢？ model 等于 user， 连一个 user， 这个没有问题，对吧？ attributes 等于常见的像
Username 我们需要，对吧？然后 Nickname 我们也需要， Picture 我们也需要，对吧？好，连 user 这个应该是问题不大，我先保存一下，这个函数不要忘了输出啊。好，连 user 问题不大，因为我们上面在查询这个首页或者说这个广场页的时候，我们已经连过了 user 对吧？连过了 user， 然后这个地方加了条件，对吧？那我们这儿就不需要加条件了。然后连 user 问题不大啊。然后连 user 它是通过什么连的呢？我们可以看一下，连 user 它是通过这个 user ID 这个外接的连的。连完 user 之后呢，我们接下来再连一个表，这就是所谓的三表查询，或者说三个模型两个查询。然后我们再把 user relation 连起来。好 ，user relation 连的话呢，它其实就是通过这个什么的，通过这个 blog 的这个 user ID 和这个 user relation 的这个 follow ID 连起来的。follow ID 就是关注人的 ID， 对吧？这样的话，我们就通过我们查 blog 能查出 blog 的数据，然后通过连 user 我们能知道每条 blog 里面创建人的这个 username、nickname 和 picture。然后通过连这个 user relation， 我们先把 attribute 写上。user relation 里面列我们需要 user ID 和这个 follower ID。然后我们通过加上这个 where 条件，我们就可以把这个什么，把这个限制给写上。where 条件就是 user ID。OK， 我们看一下。好，可以打开这个日程看一下。where 条件是 user ID， 有时候我们通过 user ID 做条件，查出来的就是 follow ID， 对吧？然后这里面呢，就是我们的所有的关注人的 ID。比如说到张三的个人，要查张三所有关注人的 ，user ID 就是张三的，对吧？然后通过 user ID 做条件，查出来的肯定就是所有张三的关注人，对吧？然后通过这个 follow ID 再对应到这个 blog 上，怎么对应呢？就通过这种方式来对应，对吧 ？follow ID 和这个 blog user ID 能通过这种关系对应起来。然后就能查出来我们这个首页就当前登录的这个人的所有的关注人的这个微博的信息。好，跟之前一样，我们先把这个写完 blog list 复制成 results.rows 是它的所有的行，对吧？就是当页所有的行。好，然后.map 啊 raw.datavalues， 我们把所有的 datavalues 获取出来，然后格式化。格式化数据，当然这个格式化放在这儿也可以啊，这个也算是格式化。格式化 ，blog list 复制成 format blog list， 我们给它格式化一下，因为它要把这些时间格式啊给它调整一下，对吧 ？format blog 应该上面有引用啊，上面有引用。OK， 那完事呢，我们接着写啊 ，blog list 继续复制，复制成 blog list 点 map。map 里面呢，我们看一下 blog item， 然后因为它是 blog list， 它应该是这个 blog 的每一条记录，对吧？因为是 blog 发起的查询，然后这里面肯定是 include 的 user， 肯定里面有个 user 一个属性，然后呢，我们就直接 blog item 点 user 复制成 blog item 点 user 点 data values 这个，对吧？或者 data values， 然后也还没完哈，要 format user 来一下。好 ，format user 呢？我们看一下上面有没有定义啊，也有定义哈。好，完事之后我们 return blog item， OK， 这样的话格式化就完成了，对吧？啊，最后返回，我们返回的这个格式呢和其他的这个获取查询的也一样。首先这个 count 我们直接 result 点 count 就可以了，跟之前是一样的哈。然后 blog list 呢就是 blog list 就可以了，也就是当前页的数据以及这个所有的 count 返回 ，OK， 保存一下。好，那这就是写完了。写完了最关键的地方就在于这个地方，就是这个三个模型的联合的查询，然后 blog 发起查询。原因就是因为这个关系的定义是 blog 发起的，这个 blog 点 belongs to blog belongs to 是他发起的，然后他可以发起查询，然后里面 include 这两个模型，然后最主要的是这个 user 里面我们要有相应的属性，对吧？查出的微博里面肯定得有什么昵称啊、头像啊这些属性，然后 model 里面呢，我们需要有个条件。就是我们要查一下，根据当前用户，我们查一下，根据这个 user relation， 查一下当前用户的所有的关注人的这个微博，对吧？让关注人的微博和这个微博对应呢，是通过这个 blog 点 belongs to 这个方式来定义的，通过 follower ID 对应到，通过 user ID 对应到 follower ID 这种方式来对应起来的。所以说这就是一个算是三个模型或三个表的一个查询。好，那我们把这个函数考一下，我们放到这个 blog home 这里面来。应该是 service blog 里面的，对吧 ？OK， 那我们在 blog home 里面我去做这件事情啊。啊，这里面我们看一下 const result 复制成 wait，
它需要的数据啊，需要的数据我们看一下 user ID page index 和 page size 对吧。好， user ID page index page size 呢，这儿应该没引用， page size 是在这个 config case 的这个常量里面的啊，默认是5对吧。我们引一下 config constant。 好， page size 就是这样写上，当然是有一个解构的啊，有一个解构的，这样写，换一行吧，这样可能看得稍微更清楚一些。OK， 我们获取了数据之后呢，它返回的是什么呢？它返回的应该是有 count 和 blog list 对吧，这两个属性啊，因为它这儿返回的是 count 和 blog list 这两个属性，最后拼接数据返回对吧，返回数据啊。那 control 里面返回数据就返回这个 success model 就可以了啊。然后这里面呢我们看一下 success model 需要返回的是 is empty， 根据我们刚才在这里面看的这个个人主页的我们之前定义的这个 is empty blog list 等等这些对吧，返回这些东西。好，那我们这个首页呢也需要这些东西啊。is empty 等于什么呢？ is empty 那肯定就是等于这个 blog list 点 less 是不是等于0对吧，它是0的话那就是因为空了嘛。好， blog list 这是有的，然后 page size， page size 就用这个就可以了，就是 page size 这个常量就可以了。然后 page index 这儿也是有的，这个参数里面。好，然后呢 count 就是这个啊，这也是有的。好，所以说这个路由就写完了，返回的格式啊跟我们之前是一样的。 OK， 那 control 写完之后呢，我们需要在这个地方引用一下，看一下还需要新建一个 require controller blog home， 这里面我们写完之后我们就可以在这儿直接去用了，用的方式和这个个人主页里面也是一样的，就是比如说 result 复制成 wait， 很多很多异步啊，我们到用的异步啊，如果是没有 assign wait 的话，我们这个地方写代码就要写死了。 get blog list， get home blog list， 然后把 user ID 传过去对吧， user ID 就是从这个 session 里面获取的 user ID 啊，就自己的 user ID 啊。好，然后我们再去看一下我们 is empty blog list page size page index count。 好，这几个从哪儿获取呢？从这个 results.data 里面获取啊，从 data 里面获取，因为我们这个要返回的这个是通过 success model 这种方式来返回的，所以说它的数据都在 data 里面。 OK， 有了这些数据之后我们先暂时保存一下，那我们就可以把这个 blog data， 其实 blog data 需要的就是这些数据对吧。好， blog data 等于什么呢？其实就是等于这些数据。那我们看一下前端，前端啊 blog data is empty blog list， 然后什么 page size page index count 这一些。好，那我们把这个格式呢稍微整理一下，保存一下。好，这就是我们的整个的代码。完事之后呢，我们看一下直接去运行，先看有没有报错。好，刷新页面。OK， 暂无数据是吧？暂无数据呢，好，那我们就写一条嘛，我是张三嘛，对吧 ？OK， 这样的话，张三就有了，对吧？我们可以再用李四登录一下，因为张三的粉丝呢有一个是李四，我们可以再用李四登录一下。那 localhost 的 3000， 我们先起个浏览器啊，后面它有没有报错啊？啊，没有报错啊，不知道为什么这么慢，它可能是加载那些这里面用了那个 CDN 里面那个 bootstrap 啊，一些什么库之类的比较慢。然后这是张三对吧，那我们就把李四再登录一下。好，大家看李四的关注人是有张三的对吧，那我们首页里面的这个我是张三就已经出来了，也就是说关注人就已经出来了。然后比如说我是李四啊，好，发表，大家看
这个李四的首页里面，我是李四是他自己的，然后我是张三的是他关注的，这张三的对吧，也是关注人的，就都出来了，符合我们的预期对吧。然后这个刷新一下，张三这里面呢只有我是张三，因为他谁也没关注啊对吧，谁也没关注，那只能是自己，就只有自己的。然后李四这里面就有自己的和他自己已经关注的啊，所以说我们首页的功能就已经做出来了。那至于加载更多呢，加载更多我们可以简单再来一个吧，多加几个数据。你好，现在是11点。OK, 我们刷新。然后李四，比如说李四也在发一条，比如说今天是星期三。好，已经五条了哈，然后明天要早起上班。OK, 刷新一下。再来一个 Hello 吧。这个地方它没有显示这个加载更多，这是李四的啊。按理说它这个地方应该会显示加载更多啊，我那个等会儿去看一下，然后下一节我们给大家解释一下这个问题。